不愧是杨幂，近日有网友与张大大和杨幂春游，不得不说幂姐的颜值穿搭绝对在线。当天的杨幂虽然看似很是低调，但好奇的网友细扒了一下，仅杨幂的外套就高达2万多，绝对是整个惊呆了。加上价值35万元的黄金手表和其他装饰，这完全就是把房子穿在了身上啊！瞬间引发网友的热议。娱乐圈的钱也太好赚了吧！其实杨幂作为一线女星，这种配置也是可以理解的，但也让网友忍不住感叹，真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呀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你往下去看一看，每一个人都很辛苦。就你觉得现在那些送外卖的人不辛苦吗？刚才他出去帮我们焯排骨，他不辛苦吗？他们今天蹲在这不辛苦吗？对半天稿子不辛苦吗？所以你凭什么要别人了解你的辛苦？因为每个人都辛苦。你真的辛苦了，对不对？这种话你不会讲了，对不对？我会讲你会辛苦了，因为我心里有啊。